好，大家好哈，我们把我们分解的这个孔雀的这些刀羽呀、边羽呀，还有翎羽哈，包括头都染一些颜色哈。我们知道孔雀的颜色特别漂亮，很复杂哈。其实呢，我们给它抓住几点就行了。首先，我们把这个赭石调出来，藤黄调出来，调到一起，水分大一点啊，藤黄、赭石。我们用小勺子来把它这个水分能大一点啊，水分能大一点。这样呢，我们现在哈，我们把这个藤黄再调一点啊，这两个颜色折中一下啊，折中一下，偏点黄。好，我们在我们这个翎羽上啊，这个翎羽上先染一下啊，先染一下，给它用这个照一下颜色。哎，能让它出来是最好，阴出来是最好啊！这个也是啊，你像这个尾羽呢也是啊，这个也可以啊，深染一下。好，这个染完以后呢，我们注意哈，我们再用这个草绿色调出草绿，藤黄加花青。趁着没有干，但是你上这个颜色的时候呢，墨稿子一定要干透啊。但是有时候呢，有时候的颜色不能让它干透。我们现在这个要趁湿上，藤黄加花青，调成草绿色。啊，藤黄加花青调成草绿色。因为我这是一根这个翎羽哈，等会儿我们画的时候我们再讲哈。然后在上面，趁它没有干的时候去把它这个绿颜色给它画出来啊，绿颜色给它画出来。绿颜色给它画出来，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绿颜色都给它，像这个尾羽，像这个边羽，这个都不用管它了啊。那尾羽这块呢，刀羽这块也需要一些这个，不太多了，这个什么草绿啊，是个意思就行了。然后关键的是什么呢？是这一块哈，这个它的眼睛这块，我们用一些白粉，白颜色。调白颜色啊，调白粉，调到笔肚，调到笔肚，然后调到笔肚以后，闭啊，我们还要调什么呢？调藤黄，笔头调藤黄，笔头调藤黄，快到笔肚上了啊。然后呢，调完藤黄以后，注意我们笔尖上再来点珠标，来点珠标。来点珠标，然后我们画它的这个羽毛，这个白的这块啊，我们按下去，这样，让它有一些变化，然后我们这个等它干哈，我们现在开始画头部啊，头部的颜色也是，它的脖子的颜色也比较丰富啊。它这个脖子的颜色呢，我们知道哈，我们先用这个，我们先用什么呢？先用这个，刚才我们调了这个藤黄加赭石，给它稍微照一下。都给它照一下啊！照完以后还是不是草绿了啊，就是稍微你也可以草绿，也可以那个什么啊。但是我们现在画的那个稍微偏蓝色的这个颈部啊，偏蓝的色的颈部，我们用什么呢？我们用好几个蓝色啊，这个蓝色啊。我们把它转过来，大家看得清楚哈。我们用头青，头青，这是头青啊，头青，把这个给它调进去，头青和古蓝调进去。如果我们什么上面没有这个颜色的话，没有，国画里面没有这个颜色，我们再加上点花青。我们可以给它调出来点颜色，然后再加点这个头青，再加点头青。我们也可以让它偏紫一点的啊，也可以加点这个什么呢？也可以加点这个颜色，加点胭脂，把它这个颜色呢给它，你看胭脂给它加一点，胭脂加上去以后呢就变成紫色了，是吧？变成紫，我们再加点这个头青，再加点这个胭脂。
我们画这个颜色的时候要注意用笔啊，不能平涂啊，不能平涂，先把这个颜色给它画上去啊，不能平涂啊，让它泛点蓝就行啊，泛点蓝啊，泛点蓝，然后它的头顶。啊，然后它是脖子这儿。好，注意哈，我们在最后呢，我们再来点这个头型，啊，然后我们再提一下啊。你看，在上面再提几下，哪个地方想让它起来的话，我们就先提一下，啊，提一下。好，还有那个点儿哈，上面头上的点儿啊，我们也可以在这个墨稿子上。墨稿子上是再画一下，然后我们涮一下哈，涮一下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头顶上那个顶羽哈，我们用这个淡赭石调点藤黄，或者是我们用点这个再加上这个花青啊，比较复杂哈。其实你画成什么样颜色呢，都好看啊，因为它是彩色的嘛，我们可以稍微给它渲染一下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开始把那个嘴巴给画一下啊。嘴巴你可以用这个花青的啊，可以用花青，然后调一下呢，笔尖稍微重一点，这样呢顺着这个笔往后走啊，笔往后走。眼睛要用暖色了啊，眼睛要用朱标颜色，调一下，你就把这个冷色跟暖色区别出来就行了。眼睛再用冷色就不好看了哈，一定要留点白。你看它冷色、暖色给它区别出来哈。如果你觉得这个颜色，你想画成其他颜色了，因为它有蓝孔雀、有绿孔雀，是吧？啊，这是上颜色整个过程哈，上颜色的整个过程。刀语这边可以稍微再来点这个。